来到百货，民众消费想换满额礼，趁着活动最后一天兑换，却只能空手而回。3/1就开始换，那我们是昨天下午才换完。就限量啊，因为它就是1500分，换完就没有。仔细看墙上，果然消费者想换的知名刷具已经被贴上兑换完毕。百货快闪活动从1号到3号，只要单笔消费满800，再扣会员点数8点，就能换到这组12件国外品牌刷具，还附送一张体验券，限量1500份。有网友为了这套刷具，还特地去办会员卡。不过事后质疑，在化妆品牌的国外网站没看到这套商品，可能涉及仿冒，已经写信给国外厂商询问。对此，百货解释，档期中的赠品是跟厂商直接购买，再以卡友礼的形式兑换给客人，没有仿冒问题。其实，百货为了吸引人潮跟买气，档次越来越密集。以往三大档期，像是过年、母亲节、周年庆，现在光小档期一年就超过10个以上。小姐，今天你就兑换零分。甚至百货会选择找联名，不论是跟漫画家、可爱贴图或知名卡通人物，制作成袋子、包包、毛巾推实用系列，像这样小档期推满额礼，就能带动整体业绩成长一成。那现在档期的密集差不多4天就可以换一个档期，差不多每个档期就算是小档期，我们也接下来要差不多2个月的规划时间。为了拉抬买气，赠品形式百货业者想破头，毕竟要维持消费者新鲜感，得动脑筋提前规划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